刚聊的是什么啊？你刚刚说什么啊？我什么都没说，都你在说。刚刚你在说什么结婚的事情啊？对对对对对，我结婚的时候是你跟你是伴娘，嗯，你结婚的时候是你们两个是伴娘，然后你结婚的时候是。是应该找他哦，但是信来说他找不到他哦。那你结婚为什么没跟我们说呢？你结婚了？还没有。男朋友是英国人吗？我没有男朋友。真好，单身主义 so fashion。不像我，已经是两个小孩的妈了。你跟新兰吵架，该不会是因为他把日签抢走了吧？什么？